大家好，我是兰兰，跟大家分享一下最近我在吃的精简曲线牌子的零食。首先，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枣仁派，这是他家的新品，黄鱼酥，酥脆好吃，特别的香，小零食，一会儿给大家介绍。先说呢，枣仁派，它这一盒呢是252克，相当于半斤，每一个呢都是独立的真空包装的，看。一盒里面呢是15个，它外面呢是包着大枣，中间呢是核桃和黑芝麻，没有任何添加，我们也看不到那种加糖以后的透明和拉丝。它的造型呢就是这样方方正正的，你看，红枣呢可以补血，核桃可以健脑，黑芝麻呢对长黑发也有帮助，比如说小孩子上学。或者年轻人上班，在包包里都可以备一些，饿了的时候当零食吃。我们看一下它的配料表，配料表只有红枣、核桃仁儿，还有黑芝麻。它这一盒呢是19.9块，买2盒送一盒，也就是3盒呢，才相当于47.7块。接下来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下西梅干儿，它是零脂肪、零蔗糖，富含膳食纤维。这一袋是500克。我们看一下它里边呢是这样的，两小袋，这一小袋是半斤，把这一袋倒出来，看它的果肉非常的饱满。西梅呢，它是有助于改善肠道的功能，比如便秘呀、有口气呀，那么把西梅干呢当成零食来吃呢，还是很不错的一种选择。这个西梅呢哈，果肉非常的饱满，核呢就这么大，而且呢。说是干儿哈，但它并不像我们想象的那么硬啊。可以泡在水里面，搁在养生壶里面给它泡水喝，也可以平常当零食这样含着或嚼着吃。它没有任何的添加，没有蔗糖，更没有防腐剂，肉厚核小。这个价格呢也是很实惠的，买2袋送一袋，就是你买的多呢还是比较划算的。它有利于改善我们肠道的菌群，对我们的肠胃呢消化是很有帮助的。下一个呢，就是这种软糯的红薯干儿，它一袋里呢也是1斤500克，一共呢有15个小袋，都是独立包装的。因为这袋我打开了，已经吃的还剩一半了。看它非常的软糯，这个我每天都离不开，我一天呢也不多吃，就吃一个。它呢也是无任何添加的啊，配料表里面的红薯配料。最后呢，第四种呢，我们就来介绍呢精简曲线的精品黄鱼酥，原味的。它里面呢，小黄鱼、植物油、白砂糖，还有食用盐，吃到嘴里面。昨天我们一打开啊，豆瓣儿就没了，啊，很酥的哈。我咬了一口，这个味道特别的好，也很补钙。昨天还有人问我，兰兰你吃什么补钙呢？我觉得这种零食平常吃着就很补钙哈，连骨头啊都能给它一起被消灭掉。这个也是哈，买的多就比较实惠。好了，这几款小零食跟大家就分享到这儿。如果呢你有需要呢，就可以上楠楠的橱窗里面去哈。我呢也可以挂在视频下方的链接。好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请点赞关注哦。